好，新闻现场马上带您来看到的是在立法院的消息。现在由于双卡利率的整个事情哦卡在立法院过不了关了，同时呢也发生了银行哦现在要狂推高利借款，是否会影响到民众的权益？行政院副院长邱振雄他们做出了回应。我们连线给记者黄安晴，告诉大家，安晴。再来关心目前立法院的最新状况，大家都很好奇说到底这个信用卡跟现金卡这个双卡利率到底什么时候会真正调降到12.5%呢？不过这个相关法案在昨天在立法院躺了一天，到现在都还没有过关哦。现在就传出银行呢目前就抢在这个可能这个利率调降之前，先向这个向民众呢来推所谓的高利的借贷这个部分哦。今天呢行政院副院长邱振雄都特别说话了，他说呢如果呢银行要抢先推这样的高利借贷这样的相关的部分的话呢，行政院绝对会严查到底。我们听看受到访问。当然了，现在要通通都列在民法里头，作为一般性的总的规定啊，当然这个是也是一种方法。不过先实施这样，将来再动也可以。我在想应该可以。现在算不算像偷跑啊？就是说。我这个假如有的话，应该要查，要严查，因为我们这次是讲的，我那个条文是讲说是。签约时哈不能够超过12.5%哈，那这是老的当然是没有办法，已经订约了，但是不应银行不应该在现在这个时候把老的把它调高，这个我想我们金管会啊会去来严格来注意这个事情。而另外呢，今天没。